continue to discredit him。被中共国台办公开点名为台独顽固分子之后，中华民国外交部长吴钊燮却意外收到无数的祝贺，并说为了获得难得的荣誉，将继续为台湾的自由民主而战。而立法院长游锡堃也自嘲又上新华社的新闻了，我的国际知名度好像又提升了不少，感觉光荣。而遭点名的还有行政院长苏贞昌，这别国的哦，啊伊安尼对咱台湾暗巴加一讲啊，对咱台湾指指点点，啊我为台湾拍拼。这我应该做的代志，不受恐吓。中华民国驻德国代表谢志伟则在 Facebook 发了一大篇长文抗议中共，怎么可以漏掉他的名字？他说他上网到处搜寻，从早上天亮到深夜，从满头大汗到直冒冷汗，但是呢，就是没有他的名字，并说他这么多年来未改初衷的捍卫台湾主权、自由跟民主，因此正式向中共政权提出强烈抗议，立刻将他的名字补进名单。这是一件令人愤怒的事情，为什么愤怒呢？像没有把我王定宇列入，我个人就深表愤怒，这简直是一个侮辱。对于中共来讲，绝大多数的人，不管主张中华民国、主张台湾，都是中共法律上定义的台独分子。中共国台办发言人朱凤莲声称，将对这些被列入台独顽固分子的人终身追究刑责。这也引起日本产经新闻台北支局长石坂明夫的注意。他说，值得关注的是，这一次打击台独比以往多出了禁止其金主在国内牟利的部分，因为金主的定义比台独还要模糊，日常的请客吃饭送礼都有可能被认定为资助台独行为，有可能被中共执法部门当作掠夺台商财产的借口。新唐人亚太电视陈维摩、赵廷玉，台湾台北报道。